家好，欢迎来到娱乐跑跑圈。在每个演员的事业中，他们的事业不可能只是拍戏，还可能参加综艺或者是参加代言等等。拍戏只是工作中的一部分，而其他会是自己兴趣爱好的体现。任嘉伦是一个十分喜欢即兴 freestyle 的人，平时看上去支持稳稳的任嘉伦，私下是一个很勇敢勇猛的人。所谓的勇敢勇猛，就是一直坚持做自己所爱好的事情。即兴 freestyle 很酷炫，在这次的即兴 freestyle 中，可以看到任嘉伦是收工之后不久去拍摄的，但这个录制视频的过程，任嘉伦的刘海早已经不见了，被他梳了起来，这样的头发会显得更为帅气。其次是他开始了自己的说唱部分，之前都是看他跳舞和平静的唱歌，没有看到 rap， 这样即兴的 freestyle 也获得了大众认可。国超与嘉伦的区别，任嘉伦和任国超的区别太大了，任国超像是一个被封印的野兽，这一次终于爆发出来。他很喜欢去创造一些新的元素，比如在编排舞蹈时，他会加入自己特色的东西。如果一味地追寻舞蹈的规矩性，会显得这个舞蹈无趣无味。任嘉伦更多的是做事业上的工作，把自己的事业发展到极致。做人真的很真实，有人是很佩服任嘉伦的真实，觉得他在做自己这件事情做得特别好，值得大家去学习。收工之后的自己就不再是任嘉伦，他可以很好的去做自己想要的事情。而在这一次收工之后，他是回到了酒店，估计第二天还得上班，偶尔的即兴 freestyle 可以给生活带来一些滋味。粉丝看来哈哈 哈我笑岔气了，国超你和嘉伦好好相处，不要欺负嘉伦就行。在这个图片中，任嘉伦算是放飞自我了，好不容易工作下班得要做一点自己喜欢的事情，说唱和跳舞一直以来是他的兴趣爱好。在这一次的即兴表演也很随性，难怪有些人说任国超被解封了，这样的说法是很经典形象，而有些粉丝更是笑岔气了，对任嘉伦这个举动表示很搞笑。在我看来，任国超本来就是一个很随性的存在，他跟任嘉伦有很大的区别，即使这两人的身体是一样的，可表现出来的灵魂是不同的，任国超会更加搞笑一些。在这一次的视频中，我们一看就知道是任国超，他并没有任嘉伦的那种安静丰富，难怪有一些粉丝会说任国超不可以欺负任嘉伦等一些说法都是十分搞笑。总的来说，任嘉伦一直在做自己喜欢的事情，现在好不容易有了事业风生水起的进步，他也打算用更多的时间去发展自我兴趣爱好，除了有部分时间放在家庭之外，大部分时间都是在追梦，而他的身后有老婆年华的支持，一切前进的动力都拥有，还有2000万粉丝的帮助，这样一来他做事情就事半功倍。